然后第4个切割功能，切割的话仅限于大概2毫米以下的板或是这些管啊可以适用。然后我们切割的话，我们下面不要有易燃物，也不要有任何东西，因为它烧下去之后会直接雷射打过去，会烧起来。然后我们现在放在上面之后，按着。两边都烧过来了。那由于呢，这个是附加功能，所以比较不好用。那我们有时候有离子切割机，就是用离子切割机。如果我们没有的话，有时候应急用一下也可以。